每年的4月22日是世界地球日，这个别具意义的日子，距今已经53年，是全世界最多人参与的一项公民运动。讲到世界地球日的起源，就必须从1969年的圣塔芭芭拉漏油事件开始说起。1969年1月，在美国加州的圣塔芭芭拉临近外海的一个联合国油井发生爆炸，不仅喷出了超过 1135.6 万公升的原油，更夺走了超过成千上万只海鸟、海豚、海豹和海狮等的生命。圣塔芭芭拉漏油事件发生后隔年，也就是1970年的4月22日，首届世界地球日举行了相关公开活动，由美国威斯康星州的参议员 Gaylord Nelson 和青年激进主义者 Dennis Hayes 发起，号召了约2000万民众走上美国街头，要求干净的空气与水源，呼吁人类爱护地球，停止破坏。这在当时是美国有史以来规模最大的环保游行活动，同时也促使了美国国会迅速通过多项关于环境保护的法案。首届的世界地球日成功后，其影响力逐渐扩散到世界各地。到了1990年，全球已有141个国家，超过2亿人参与世界地球日活动，各个国家或地区分别透过座谈会、游行、文化表演、实际清洁环境等不同形式的活动来进行。台湾于2000年全球世界地球日满30周年之际，也响应世界地球日的理念，并展开我们只有一个地球的相关活动。民间环保团体也纷纷兴起蔬食减碳风潮。到了2008年，台湾政府开始推行校园蔬食减碳运动。2010年教育部建议所有国中小学在校园展开周一无肉日的措施，希望透过教育单位的力量，让蔬食、环保、救地球的理念从小扎根于全民的心中。如今离首届世界地球日已经迈入第53个年头，全球环保意识抬头，并对环保议题有了更多的觉醒，也展开相关因应的活动，从倡导资源回收、蔬食减碳、海洋保育、无肉日，到全球领袖气候峰会，活动形式极为多元，但是步调仍嫌太慢，导致成效有限，使得地球环境仍然持续处于恶化状态。人类究竟要选择怎样的生活方式，才能让地球环境与资源得以永续呢？如何才能创造和平，打造共通、共创、共享、共荣的全球新秩序，共同解决地球暖化的危机呢？答案是纯素饮食，这才是真正的环保。只要人人吃纯素，畜牧业规模与碳排量自然随之缩减，甲烷对于地球升温的危害当然也会降低。青海无上师在《爱是唯一解决之道》一书中曾经呼吁，最简单最根本的解决方式就是，唯有人类改采纯素的生活与饮食，方能创造和平永续的世界。